主后2022年6月29日，每日圣安宫读经，活泼的生命见证。圣经帖撒罗尼迦前书第1章1节到第10节。我保罗、西拉甲提摩太写批予帖撒罗尼迦属拜上帝甲主耶稣基督的教会，愿恁得到恩典甲平安。阮时常为着恁大家感谢上帝，伫基督中不时想着恁。阮伫咱的爸上帝的面前，少年恁靠信心所做的工，出于痛心的劳苦，甲对咱的主耶稣基督的仰望所表现的坚忍。兄弟姊妹，阮知恁是上帝所疼、所拣选的，因为阮传福音到恁遐，毋是只有用言语，嘛靠大能力甲圣神，以及对福音有完全的确信。照恁所知，阮伫恁中间的时，做人甚物款，拢是为着要互恁得到利益。佮恁有学阮，嘛有学主。虽然伫真侪苦难中，恁犹阁用圣神所赐的欢喜来领受信息。对安尼，恁诚做马其顿甲阿该亚全体信徒的模范，因为主的信息是对恁传出，毋但伫马其顿甲阿该亚，恁对上帝的信嘛传到逐所在，所以毋免阮阁讲甚物。因家己有讲起阮伫恁遐的时，偌尔受恁欢迎，恁安怎离开偶像归向上帝，来侍奉活搁真的上帝。听候伊的囝对天来，伊互耶稣对死人中搁活，来拯救咱脱离要来的审判。人信主以后，人生并袂因为安尼就一帆风顺落去，甚至可能会为着信仰基督受苦。当基督徒拄着困境的时，减还会当保持起初的信心甲疼心。当咱遭遇着困境、失去信心的时，搁一摆回想起初信主的转变，就会当帮助咱调整生命的方向，活倒转归向上帝。以外，若会当听过别人生命改变的信仰见证，也会当激励长久以来看样做样的咱活出基督的信仰。帖撒罗尼迦位置伫现今希腊东北部水陆交通的要道，是希腊的第2大城市。主后第1世纪，保罗写批予成立无偌久的帖撒罗尼迦教会，肯定因虽然遭受对敌的困境，却也无放弃信仰。保罗伫批一开始就为帖撒罗尼迦教会信徒所展现的信心、疼心、仰望的生命，向上帝献上感恩甲祈祷。上时阵肯定因的信仰生活，彰显出因所信的福音。保罗肯定帖撒罗尼迦教会是往健康的方向在成长，也就是有活出信心、疼心甲仰望的信仰。保罗伫第2次宣教旅程中，短暂停留伫帖撒罗尼迦，也甲归信耶稣基督犹太人以及希腊人做伙建立教会。因为受拒绝基督福音的犹太人强烈对抗，保罗甲同工西拉受迫离开帖撒罗尼迦。保罗知影
教会伫困境诶时，无人会当伫真理诶顶面，互因成熟诶引带，所以特别写批帮助因面对眼前诶课题。保罗毋是甲传福音看做是一份头路，有做就好，反倒当用心帮助进入教会信徒活出信仰诶见证。当保罗知影教会遭受迫害，还坚定信仰，虽然已经长久无做伙做工，毋过伊犹原是持续伫关心因，透过批信帮助因，学习怎样委身伫主。为着安尼，教会通延续美好诶信仰，甲上帝心意诶生命见证，通不断延续甲传承。这2年外来，新型冠状病毒中国武汉肺炎 COVID-19 带予世界真侪悲伤甲痛苦。伫疫情诶影响，所有诶代志若亲像变做无确定性，人类活动也受迫不断地调整。就算生活还着继续进行，毋过环境诶变化实在伤迅速，往往还袂赴消化应变，新诶议题甲挑战搁对得来。伫这困境中，基督徒若会当展现活泼诶信仰见证，福音诶好消息就会得通继续传扬出去。帖撒罗尼迦教会诶见证，就是伫逆境中间犹原坚忍劳苦，彰显活泼诶信仰见证。咱受主拣选，成做上帝诶子民，也着爱继续将这美好诶见证，透过日常生活展现出来，互教会行往正确诶方向，持续成长。默想，想看觅，家己也是教会伫倒一寡方面有展现出活泼诶信仰。做伙来祈祷，拣选我成做你子民诶上帝，感谢你赏赐你诶囝耶稣基督成做我诶救赎主，搁差遣我传扬迄个救世诶福音。我决志要活出信心、疼心甲望诶信仰，搁成做上帝国诶见证者。愿你帮助我，奉主耶稣诶名祈祷，阿们。愿上帝赐福你，身心灵拢勇行，阿们。